今夜的最新政坛焦点就是立法院长韩国瑜跟民众党主席柯文哲就在立法院内的餐厅来聚餐，两个人在会中到底谈了些什么，有没有触及到立法院的蓝白合作，但是双方对此都没有明说。摸着肚子，看来吃得相当满足。民众党党主席柯文哲收到立法院长韩国瑜的参叙邀请，现身立院康源餐厅来聊聊政局。除了党团副总召黄珊珊以外，民众党其余七位立委都有出席。不过在中午，韩国瑜跟国民党立委的聚餐才向立委们沟通，希望国民党团跟其他党团和谐相处，不要制造过多冲突。晚上就又跟民众党见面，难不成降低冲突的第一步是持续蓝白合作？有请过刘院长，也请过主席跟党团吃饭，这个是例行性的聚会了。聊到中午故意案吗？啊，没有没有，我们轻松聊天。餐叙持续超过两个小时，看来聊得真的很开心。不过到底是谈复议案还是财划法，双方一字也没有透露，只说过程气氛相当不错。韩国瑜也表示，未来会继续邀约其他政党立委。刚聊的还好吗？好，都好，都好，都好。另一方面，6月20号赖清德总统就职满月，召开记者会，将要新设气候变迁、健康台湾与全民防卫三个委员会，由赖清德亲自领军监督，看来除了立法院力求和谐，总统府也努力做出新变革。记者综合报道。